我们现在发现只有地球有生物，可是类地行星不是表示它们跟地球差不多吗？跟地球差不多啊。那跟地球差不多，为什么只有地球有生命呢？其他地方都没诶，为什么呢？月球跟水星没有大气，没有水。我前面跟各位，我记得我好像提过一件事，就是。地球上很多莫名其妙的地方都有生物，啊，非常非常酸，非常碱，非常热，非常冷，压力非常大，共同特征就是全部都有液态水，所以水对生命是很重要的。水星跟月球没有大气，没有水，你就不用玩，所以就不会有生物，好，那就再见了。金星呢？金星表面温度很高，1500度。这个地方比较适合当地狱用，太热，连那个铅都会融化掉，所以基本上生物应该是活不下去的，所以需要活下去的人适合当地狱啊，只能当地狱用，这地方太热，温度太高了，所以不太适合生物的生存，所以今天就再见。火星是我们的希望，这颗星比较小颗一点，可是呢？它的自转周期跟地球差不多，24小时。然后呢，它南北极都白白的，会变大，会变小，表示有季节变化。跟地球一样，有季节变化啊。然后呢，还有一些历史的错误。以前的观测技术就是这个解析度没有很好的时候，看它上面有一些条纹，这些条纹呢，翻译的时候从欧陆大陆翻译到美国的时候，翻译成运河。运河麻烦大，运河是人工开凿的，所以就以为上面有小绿人那边开凿的运河，所以一些历史的关系，所以然后它一些红红的是不是好可爱啊？所以对它就有很多的幻想，它这边是不是会有火星人啊？怎么怎么之类的？现在发现呢，它几乎没有大气，几乎没有大气非常稀，所以温差很大。然后没有水，这个水就麻烦大。第一个，那个白白的，南北极那个白白的，就非常非常白白，大部分是二氧化碳，有一些是冰冷，那个有些冰嘛，那个大部分二氧化碳，干冰。所以呢，热能在收缩。然后整个火星有没有水呢？美国人去一次，说没有水；去第二次，说好像有水。再去一次啊，没有水啊。那现在美国为了想要登陆火星，所以他就派了，他就第一个还有固定的卫星绕着火星跑，在收资料，还不但有些资料到地方，他不知道干嘛去收集资料，收集资料。现在认为是说火星在远古的时候应该有水，远古应该有水，而现在表面水都已经不见了，而地底下可能还有水。地表上还有水，所以这看起来火星也没啥希望，没有办法有生物生存。啊，这是刚刚讲过的，可以资料哦。这个可以考试，可以考，这可以考试。金星为什么会很热？因为它几乎都是，对，九次大气压。浓密大气几乎都是二氧化碳，所以有强烈的温室效应。第二个问题，谁的温差大？火星为什么几乎没有大气？问一个，火星的大气成分几乎都是二氧化碳，所以火星有强烈的温室效应，对不对？错。为什么错？我的比例很高，95%，可是我的量很少，我吸不了多少热，所以我没有强烈的温室效应。还可以配合后面啊，因为现在没有教到，我们后面会教啊，臭氧，理化没有教过，臭氧会吸收什么？紫外线，对不对？
就问你问题啊，火星表面的紫外线比地球强零点六，强为什么强？因为它没有臭氧，就它没有臭氧。我们地球算把我过滤，它没有 ，OK， 这都可以，这都可以考虑，这都可以考的东西，就是跟那个表格有关系。那我不用考虑个数字，但是你要知道这些观念。好，那科学家呢还是很希望能够找到外面是不是有生物。虽然我们现在能够探测到还是在太阳系而已，其实我们想找的不只是生物啦，我们其实比较梦想是看看能够跟我们一样聪明、高等、有智慧的生物啊。因为我发现草履虫没什么用处啊。对，不过这话也不太对了，因为第一，如果它连草履虫都没有的话，就不可能会有更高等的生物嘛，对不对？第二，就算我没有发现高等，我只发现草履虫也不错啊，因为说不定它可以当作我的食物来源，当作我的食物来源，对不对？但是我的梦想是希望我们都找到一个跟我们一样聪明、高等、有智慧的生物啊，这个生物。但是呢， okay. 目前找不到。是1969年登陆月球，所以前几年有那个办过那个登陆月球40周年纪念活动啊，在前几年。然后呢，美国人派了去火星，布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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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面那个1997年这个当初很轰动，最近很轰动是那好奇号，好奇号，然后好奇号。可是这个当年比好奇号更轰动，为什么？因为那个是美国人停止探测火星之后很多年，重新开始探测火星，然后从这个97年这个六，当然有照片，六轮小车之后，美国人开始陆陆续续派了很多的太空船到火星上去，因为讲他为他那个登陆火星做准备，去探测，去收集资料，去看看看西看看去弄东西，所以那个1997年那个是非常，他就像东看看西看看，然后去看看一样。目前为止没有看到什么生命迹象什么之类的啊，这就是那个1997年那个 Pathfinder 那个六轮小车扎下来，就是从它的太空舱打开之后，从里面拍出去的照片，我们这些死老百姓就看见，哇，好荒凉啊，就没有了啊。那些科学家就可以看那些石头这样子啊，这有没有流水曾经流过的痕迹？有没有流水侵蚀搬运沉积留下痕迹？这以前有没有什么水？是怎么样的做出这个石头长成这个样子？这里又受过什么样的侵袭？他会去根据我们所学过的知识去判断，做一些别的事情，所以他会看更多的东西。像我们就负责欣赏一下，啊，好荒凉啊，真是好。然后呢？对啊，就在那两个人还六轮小车。啊，这是比较一个人比较几岁的，就很简单，六轮小车就，然后呢，他们就在那边行走，然后去收集挖东西，收集资料，啊，这六轮小车在那边走得很慢，就走得很稳，因为他如果翻车了，没人把他扶起来。然后呢，对，然后美国人很无聊，他把这个石头取名字，这个叫 Yuki 啊，如果我没有搞错哈。如果没搞错，尤其是我小时候的卡通影片的一只熊的名字。因为熊啊，在住在美国黄石公园，会跟游客发生一些事，跟游客讨论一下干嘛。等于说啊，请去 UP 那边挖一些粉末下来，然后呢，说分析一下资料传回来，是吧？那美国人那边无聊的，那些科学家也蛮无聊的，就帮石头取名字，请去 UP 弄一些东西资料回来。这个是1997年呢，是比较古老的时候。那六轮小车很简单，好一点。然后呢，现在是个好奇号，你有看过好奇号照片？就是好奇号非常的那个庞大，然后东西非常吃的非常的多。好，来，Pioneer 先锋十号，听从那个卡萨冈的建议，听从卡萨冈的建议，就是在先锋十号换了一个镀金的铝板，然后呢上面刻了一些讯息，希望送到外太空去之后，可以被外太空聪明有智慧的生物捡到，好，他就会知道说这个太空船是来自什么地方，
如果他有办法，他可以跟我们联络一下。你们就留电话了。长这样。哇。啊，这个长方形跟这个半圆圆弧形，这边就是太空船的样子，当做比例尺，对照的就是这样的生物发射出来。哎、欸，嗨，你好啊，男生跟女生，这叫比例尺，告诉你说生物有多大。那这个生物是从哪里发射过来的呢？是从地球过来，又在哪里？就从太阳下面，从太阳出来第三颗行星发射出来，然后借由木星的重力甩过来的，甩出来的。那太阳在哪里呢？太阳在这里，这边有一个好多线，就是当时的最新发现，用14颗波煞星的波长去做定位，可以定位出太阳的位置，然后呢，第三颗星发出来。那有一些数是怎么来？可以看到这个叫氢原子模型，宇宙中含量最多的元素，氢原子 ，up down 上底下写，然后一些比例，然后可以知道一些数字，就是这个就是镀金的铝板，承载这些讯息。然后呢，希望给聪明有智慧的生物捡到，他就会知道我们这个太空船是哪蹦来的。如果给一个原始人捡到，那他就没有办法啊。草履虫捡到就把草履虫捡到把它吃掉，好吧。然后呢，那个这个是旧版，旧版就是个铝板一片。后来呢，新版的航海家。而且他就开始就放时代就会放光碟，放光碟，当然附光碟播放器啊。然后呢，光碟里面有图片，有声音，声音有包括音乐，包括动物的呼叫声。然后呢，还有五十五种语言的问候语。嗨 ，Hello， 好。这是光碟的样子，也让科学讯息、波煞星定位，然后怎么播放，然后情况怎么样 ？OK。然后它图片我选了一张。有世界和平味道的，不晓得我们的千元大钞是不是学他的？小朋友围着地球仪，这张照片有世界和平的感觉，我就挑了这一张。我们的千元钞不是什么四个小朋友围着地球仪吗？好，不止四个，不止四，有六个。哎，一个一半模糊，一个要看清楚。不知道我们是不是学他的，啊、还有一些问候的。Hello from the children of planet Earth. Hello, 光的秋千，虫的小孩 ，on the planet 站在行星 Earth 地球，来自 Hello 来自地球的小朋友跟你说 Hello 问好。Hello from the children of planet Earth.各位都好吧，我们都很想念你们，有空请到这儿来玩。他没有说他来。各位都好吧，我们都很想念你们，有空请到这儿来玩。下一个，在台湾的网页上往自己脸上贴金，说他讲的是台语。NASA 的网页上说他讲的是厦门话。其实说台语或者说厦门话意思都一样，都讲它都叫做闽南语，讲的是闽南语。台东朋友，您好，您假爸呗？有人来，您假谁哦？有人听不懂台语吗？假爸。好，台东朋友，你好，你吃饱了没有？有空来我们这里坐坐。台东朋友，您好，您假爸呗？我原本来您假谁哦？为什么没有55种？因为我只听懂了3种。那还有一个大陆，还有一个大陆另外一个地方的方言，还有个大陆另外一个地方方言。可是因为我想我听不懂，就没有。那什么德文、日文就不用讲，我加博威就算了。我不然放完我也不知道他这些工厂，所以我只挑了我听得懂，我只挑了我听得懂。对，反正他就是上一个是只有一个片嘛，那这个就比较进步，有光碟、有声音、有更多的讯息，然后传递给那个外太空的人，让他能够是不是能够了解一下、知道一下一些状况。好，在
把冥王星干掉那个会议上，再把冥王星干掉那个会议上，他们定义了一个新的天体叫做矮行星。所以我在前面写太阳系成员的时候，我只写了什么的，我只写了行星、卫星、小行星跟彗星，对不对？现在呢要多加一个叫做矮行星，矮行星啊，新的天体，以前没有的，现在有一个矮行星。什么是矮行星？行星嘛，所以一定要怎样？绕太阳，废话。第二个，它也要够大颗，不是随便一个渣渣都能够叫矮行星，要够大颗，也是要够大颗，能够让它维持一个平衡，近乎球形。那重点是它没有清干净。刚才行星是要把一些东西清干净，它没有清干净。啊，另外它不是卫星，它不是卫星，它不是卫星。OK， 这样叫做所谓的矮行星。在这定义下，在2006年的时候，刚开始定义的时候，总共有三个，一个叫古神星，一个叫冥王星，一个叫系神星。古神星当然会讲，它就是个小行星里面最大的一颗，叫古神星。系神星就是那个害冥王星被干掉那个系神星，就是说哈，你这个厄里斯啊，你还不够资格叫做行星，但是你可以叫做矮行星。那冥王星是被降级，被半降降下去的，降下去的叫做矮行星，矮行星，矮冥王星就是最重要的一颗，海王星以外最重要的一颗，这个。好，后来又会有新的，就看看过就好。就是我后来的资料说，这几个也拔列说矮行星，所以现在变成五颗了。现在五颗，那你不用管它，不用背，就看过，但就是知道这么一回事就可以了啊，知道这么一回事。然后呢，就是刚刚讲过了，这个叫古神星，古神星就是矮行星中最大的一颗啊，它本来是它算是升级。本来是小行星，现在升级叫做矮行星。再一个说冥王星，那可怜被干掉那颗冥王星，它本来的层级是行星，现在被降级叫做矮行星。那系神星就是厄里斯，就不用管了，因为它就是因为你的关系，我必须要定义什么叫行星，结果我定义完之后你不够格，你只能叫做矮行星。矮行星还是算库伯带的天体之一，库伯带的天体之一。OK， 就是这样子。好。那矮行星跟行星的主要差就差在有没有清干净，你的公转轨道是被你独占，像水星的公转轨道上基本上就只有一颗水星，其他的东沙渣要么就被吸进来，要么就被踹出去，要么就踹出去。所以呢，基本上绕日的公转轨道是被水星给独占，所以水星给独占的，只有它一个，没有别人，所以它叫清干净。所以这样的话，它就把它称之为我这个就叫做行星。但是呢，矮行星就没清干净。比如说像古神星，它是小行星的最大一颗，可是这个绕日的轨道上，除了这个古神星之外，还有成千上万颗跟它一样的小行星那边跟着它一起绕，它没有清干净。那像那个冥王星讲过，它可能应该是属于库伯带天体之一，系神星是库伯带天体之一，库伯带有很多的小渣渣、小东西，也就是在那边绕，他们没有清干净，他没有把它独占它的轨道，所以它就不够资格称之为行星，只能叫做矮行星，因为它没有清干净。所以冥王星是海天王、海王星以外很多很多很多颗的其中一颗，很多颗一颗，所以没有清干净，所以它只能叫做矮行星。这个是一个新天体，在2008年出现的类冥王星。我个人偏见，这个是为了要堵美国人的嘴用。因为我讲过了，冥王星是美国人的骄傲，这个行星是我美国人发现，结果也被你们干掉，它现在不叫做行星了，所以美国人很不爽。所以其实美国人当之前刚开始刚定义的时候，他们一直很想要翻案，翻说让冥王星重新恢复他们的行星的地位。然后我觉得这个星啊是为了堵美国人嘴巴用的，那也够差了。你们冥王星啊很重要，看一个类冥王星，很特别的一类，它很特别，类冥王星体啊，它很特别哦，它很特别哦，所以你们就不要再吵了啦，它还是很重要的啦。好，那这个类冥王星就长得怎样呢？这个冥王星就是啊，第一个
来到太阳，然后轨道呢基本上平均距离大于海王，就是海王星之外了，海王星外小天体，然后质量呢够大，这样来解释。这个定义为什么很无聊，你知道吗？因为哦，这个定义之下，刚才教的矮行星里面只有一颗不是，细神星不是，因为细神星在小行星带，比海王星近，所以它不可加都是，所以就很无聊啊。变成你看哦，我乱说啊，这里有30颗矮行星，除了这一颗不是之外，其他29颗就叫做类冥王星。哎，那你搞这个干嘛？那最后一颗不是，它全部都是。那你搞这个干嘛？搞这个没用啊。所以我个人偏见啊，个人偏见，这是为了要堵美国人嘴巴，卖国灰啊。你们冥王星很重要，类冥王星很特别的一类哦，啊，特别的一类哦。不要再吵了，你还是很特别的一，不要再跟我吵了。对，这是我个人偏见。这是为了堵美国人嘴巴用，大家被他灰了，被他灰了。好 ，OK， 好，卫星就是绕那个什么，绕行星转。可是它除了绕行星，也会绕太阳，就是一边绕行星，一边绕太阳。那前面跟你讲过，内力行星的卫星都很少，内木行星的卫星都很多，内木行星卫星都很多，而且有的还很大颗。很大颗。然后呢，除了刚才所教过的行星、卫星或者矮行星之外呢，还有所谓的太阳系小天体，啊，包括了刚我要提到的小行星，还有海王星外天体，这个我们只有简单带过所谓的库伯带跟欧特云，还有彗星，这个叫做太阳系小天体。那我们要去记的一个叫做小行星，要背。小行星带主要的小行星带是位在火星跟木星的中间，这个在历史上有故事啊，就是有人用一个神奇的公式去算，算一算之后觉得说那个地方应该有个行星，可以会去找，结果没找到，找到一堆的渣渣，就是小行星带，就叫小行星带。很多渣渣，很多啊，火星、木星当中的渣渣，所以我们有人认为说，小行星是一个本来应该要有机会形成行星，结果不知道为什么夭折没有形成，留下一堆渣渣的，那刚讲过，最爱听叫做古神星，古神星那边列在那个海行星的程度之列啊。小行星是唯一。可以由发现者命名的行星，如果这条行星是你发现，你就有权利帮它命名取名字。其他的行星，那个都要经过国际天文学联合会，才会承认命名，这个是可以。啊，这个现在很多了啊。最早的时候是为了要纪念以前的台北市天文台的台长蔡章先蔡先生。啊，就有一个新叫什么叫做章，现在很多了。在那个中大，他在鹿林山有个天文台，他有发现很多小行星，帮他取一些名字，什么嘉义啊、玉山啊，取了一些名字。然后也有那种上次英特尔他办比赛，有4个台湾学生有得奖，就这4台湾学生的名字帮他那个做行星的命名。所以如果以后你有。去做行星的观测活动，那你又可以发现一个小行星，那就可以啊，比如说你的男朋友、女朋友用他的男朋友、女朋友，他就送一颗星给你，对，然后用他的名字，或者行星命名之类的，就是唯一的一个，他可以由发现者命名的小行星，来一个。但是你要考试，对考试而言，你要背就是背它位在哪里。火星跟木星中间是内地跟内木座中间，内地跟内木中间和所谓的小行星。彗星英文叫 Dirty Snowball， 脏雪球 Dirty Snowball， 它是由冰雪、二氧化碳跟尘埃所构成。
啊，在欧洲，张雪秀 ，Dirty Snowball， 张雪秀，冰雪二氧化碳跟灰的组合，然后呢，不大合。彗星的特征是什么？就这国外就国外也有名字，这个、古今中外都把彗星当做个不太吉利的玩意儿，啊，中文就叫它什么？叫它射靶星，对不对？因为它有个什么东西，它有个尾巴，彗尾，看照片，看照片，彗尾，彗星后面有个尾巴。彗尾其实有两条，一条叫离子尾，一条叫尘埃尾。这个高中才会教，你就甭管它了。普通生你只要说它有尾巴就好。为什么会有尾巴？被太阳风吹的，被太阳风吹的。所以一，彗星不是随时随地都有看得到尾巴，必须要能够够接近。这个学测有考，学测有写过，说，啊，彗星怎么怎么怎么都会有尾巴，怎么怎样，学测有考测有写过。好，一要能够够靠近太阳的时候，太阳风的力量才会把它吹出尾巴来。所以第一个，彗星不是随时都有尾巴，必须要够靠近太阳才会有尾巴。第二，因为它是被太阳风吹的，所以有一个特征或两个特征。第一，一定背对太阳。女生留长头发，风从前面吹过来，头发一定往后飘，不可能风从前面吹过来，头发往前飘，这是白发魔女，所以一定背对太阳。第二个就是越靠近太阳，尾巴会怎样？越长，越靠近太阳，尾巴会越长。对，所以这是它的彗星的彗尾啊。所以你不需要去国中生不需要去背，它有两个尾巴，离子尾跟尘埃尾。你只要知道国中生只要知道它的尾巴，但是你要知道什么事情，你要知道一，彗尾的形成是被太阳风吹的；二，彗尾一定会背对太阳；三，越靠近太阳尾巴就会越长，对不对？然后背这些事情就可以了。好，彗尾。欧洲云或者看过就好，就是太海洋星外小天体之类。我们推测它是彗星的故乡，但是我们国中不教。我们确定现在我们确定有护国蛋，但是欧特云还在研究中。讲义上的旁边的知识快递有写啊，护国蛋是短周期，欧特云是长周期彗星。什么叫短？什么叫长？讲义上的知识快递有写，你就自己看，啊，短周期跟长周期的彗星故乡，这看看欣赏一下就可以了。基本上国中不教这玩意儿。哈雷彗星，哈雷大概是最有名的一颗彗星。它为什么最有名？因为它人类第一个知道周期的彗星。这个彗星啊，中国有很多的观测记录。哈雷这个大哥去看到别从前的观测记录，东看看西看，他就说你的这颗、这颗、这颗其实是同一颗，你是同一颗。他就说，因此他推测什么时候这个彗星会再来，结果那个时候就真的再来了，就非常的轰动，哇，真的被他猜中了，这彗星真的再来了，对吧？就命名叫做哈雷彗星，哈雷彗星，因为对他是人类第一个知道周期的彗星。彗星的运动有两种，一种呢，它走的是抛物线，这种彗星啊。一辈子只来看太阳一次，看完就不会再回来了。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椭圆形，它就会固定的时间会再回来。哈雷是我们第一个知道周期的彗星，所以它非常的有名。它下一次来的时候大概西元2062，你们应该可以看得到，依照现在的平均年龄计算可以看得到。我刚教书的时候他就来过，我刚教书的时候他就来过。然后我那时候跟学生讲说，你们应该有可能有机会看到他第二次再来。你看过？我要看他第二次来，不是不可能，稍微困难，因为我大概是要变成99、100岁的人类那个。我要变成百岁人类，我才看得到。我要看他再来第二次元，对吧？那我就喜欢跟学生讲。我喜欢讲，你们应该有机会看到他来了哈，你大概60几岁的时候吧？很有啊，60几岁的时候，
我那时候我就想跟学生说，欢迎到时候牵着你们，我相信他下次再来的时候一样会很轰动，报纸上还是会写说哈雷彗星要来咯，然后天文台会开，天文台会办活动观测哈雷彗星，欢迎各位到时候牵着各位的孙子跟孙女一起去看哈雷彗星，跟他讲说这个小时候老师教过，这次小时候老师教过。上次我讲这个的时候，有一个学生就问我说，那我不能够签我的第二春吗？我是不知道的，随便你，反正我相信他再来的时候还是会很轰动的，他的彗星 OK 好，结束。好，这个彗星哪来的？彗星的小行星，但是太阳系剩下一些渣渣了，所以然后呢，它如果它那些碎屑如果被地球重力捕捉到，然后被地球吸进来，跟大气摩擦就会发光发热，叫做流星。烧不完，大量就变成陨石。这个流星跟陨石这件事情在学测有考过。好，然后呢，有人叫做流星雨。好，我们先看图，就是这个彗星在这里，彗星在这边，被太阳风吹会留下一些渣渣，所以轨道上就留下了很多的渣渣。那跟这个渣渣，这个轨道如果跟地球的公转轨道重合，那地球过去的时候就一下子吸进来很多的渣渣，那这些很多渣渣跟大气摩擦发光发热，就会产生很多的流星，所以一下子有很多的流星就叫做流星雨。这些流星我过去的时候它被我吸进来，你看起来这些流星好像从一个点喷射出来的样子，这个点叫做辐射点。如果这个辐射点落在狮子座，我们就说这叫做狮子座流星雨。所以狮子座流星雨的意思不是说这些流星是从狮子座跑过来的假星啊，不是这样的意思，是说辐射点落在狮子座，辐射点落在天鹰座叫做天鹰座流星雨，就是这些渣渣。所以呢，当太彗星经过太阳被留下来一堆渣渣的时候，那流星体地球过去把它全部吸进来，一瞬间有很多的流星就叫做流星雨，然后那个流星这个辐射点落在狮子座就叫做狮子座流星雨。 OK， 就是这个意思，就是图的意思，叫流星雨的意思。 OK， 好，结束，请写课堂练习。